嗨，大家好！不知道你有没有这种感觉？咱们现在呀，简直就是生活在一个被数据包围的世界里。你看，不管是新闻头条，还是商业决策，甚至是咱们每天看到的那些健康建议，背后啊，全都是数据。但问题来了，面对这么多的信息，我们到底要怎么才能驾驭它，而不是被它给淹没呢？所以今天咱们就来聊聊一个特别强大的工具，一个能帮你理清思路的工具箱，那就是统计思维。有句话说的特别好，海量的数据绝不等同于海量的细细。这句话简直是说到了点子上。你想想，我们这个时代最不缺的就是数据了，对吧？但关键是这些数据里有多少是靠谱的呢？很多数据的质量其实堪忧啊。要是数据本身就有问题，那不管它有多少，不仅帮不了你，反而会把你带到沟里去，让你做出错误的判断。那问题就来了，面对这么大的挑战，我们该怎么办呢？别担心，今天啊，咱们这次分享就好比是一次寻宝之旅，我会带大家一起掌握几条特别关键的原则，学会了它们，你就能擦亮眼睛，在那些乱七八糟的数据造影里头，准确地找到真正有价值的信号。好，咱们要说的第一个关键点就是提问的方式至关重要。你看，在咱们看到任何统计结果，什么研究表明之类的东西时，第一反应绝对不应该是直接相信它，而是要先问一个最根本的问题：这个数据它是怎么来的？因为啊，这个研究的设计，也就是收集数据的方法，它才是决定这个结论到底可不可靠的最关键的第一步。这个例子就特别有意思了，他用一个真实的案例，就是激素替代疗法，轻浮地告诉我们两种研究设计的差别到底有多大。一开始啊，有个观察性研究就发现，那些服用激素的女性好像身体更健康，听起来不错吧？但是后来科学家们做了个更严谨的随机实验，结果你猜怎么着？结论完全反过来了。这到底是为什么呢？其实道理很简单，最初那个研究忽略了一个很重要的点，那些自己选择去服用激素的女性，她们可能本来就更注重健康，生活方式也更棒。而随机实验呢，它通过随机这个方法，就把这些干扰因素给排除了，最后才揭示出了那个让人大吃一惊的真相。所以你看，一个真正靠谱的统计工作，它绝对不是说我把一堆数字往电脑里一扔，啪，答案就出来了，没那么简单。它其实更像侦探破案，有一整套非常严谨的流程。从最开始检查数据有没有问题，到初步的探索一下，画图表看看，再到后面正式的分析，最后还要把结论清清楚楚地讲出来，这里面每一步都不能少，都特别关键。好，咱们解决了研究设计的问题，现在来看第二个关键原则。你可能觉得只要研究设计得好，那就万事大吉了，但其实啊，还有一个陷阱在等着我们。这个陷阱就藏在测量这个动作里头。你看，任何一次测量要想让人信服，它就得通过这5个问题的灵魂拷问。举个例子，咱们想测量幸福感，这东西怎么量？是看一个人收入多少，还是看他每天笑几次？你看，这就是第一个问题，结构笑读。而这里面最微妙也最容易被忽略的就是最后一条，这个测量的过程会不会它本身就改变了我们想观察的东西呢？这就引出了一个非常有名的效应，叫霍桑效应。故事是这样的，当时在一个工厂里做实验，研究人员想看看灯光亮度会不会影响工人的生产力。结果怪事发生了，不管他们把灯调亮还是调暗，工人的生产力都提高了。最后大家才明白，根本不是灯光的问题，真正的原因是工人们知道自己正在被观察、被关注，所以才干得更起劲儿了。你看，改变结果的恰恰是被研究这件事本身。这张图就更直观了，这是一个关于野生绒猴的研究。你看啊，当研究人员藏起来偷偷观察的时候，绒猴平均每10分钟才发出不到1次的警报。但是，一旦研究人员站出来，让猴子们看见了，你猜这个数字变成了多少？8.65次，翻了10倍都不止。这就非常清楚地告诉我们，观察这个行为本身就能把我们看到的结果给彻底扭曲了。好，接下来咱们来看第3个原则。聊到数据分析啊，有一个词儿我们肯定绕不开，就是统计模型。这个东西听起来可能有点专业，但你一定要记住一个关键点，
模型是个非常有用的工具，但它永远都只是对现实世界的一个简化。怎么理解呢？我打个比方，你就把统计模型想象成一张地图，地图对我们找路是不是特别有用？它会标出重要的马路、地标，但它肯定省略了无数的细节，比如路边的每一棵树、每一栋楼。地图终究不是那片真实的土地，对吧？模型也是一个道理。它的作用就是帮我们抓住数据里最主要的规律，也就是所谓的信号，然后把那些随机的、无关紧要的噪音给过滤掉。所以啊，这里的关键就是咱们必须得时刻提醒自己，任何模型都是建立在一堆假设和简化之上的。因此，我们评价一个模型好不好，标准不是看它能不能100%的复制真实世界，那是不可能的，而是看它有没有用，能不能帮我们更好地理解这个世界，或者做出更靠谱的预测。好，现在到了最关键的一步了。你想，咱们前面说的研究设计要好，测量要靠谱，模型也要选对，这些都做到了，我们得到了一堆数字。那然后呢？我们怎么才能把这些冷冰冰的数字变成一个有意义的，能在现实生活中用得上的结论呢？这可是一个巨大的飞跃啊！很多研究啊，他们的终极目标就是为了找到因果关系。什么意思呢？就是不光要发现两件事有联系，比如 A 和 B 总是一起发生，这叫相关，更要证明是 A 导致了 B。要证明这种因果，那可不是件容易事儿，它需要非常高的证据标准，也就是为什么我们前面说的随机实验那么重要的原因。那么解读真实世界的数据到底有多复杂？我们来看这个关于肺癌风险的例子，它简直太能说明问题了。你看这张表，如果一个人只吸烟不接触石棉，那他得肺癌的风险是普通人的大概10倍。如果他只接触石棉不吸烟呢，风险是5倍。好，问题来了，如果一个人他既吸烟又接触石棉，那他的风险会是多少？你可能会想，是10加5等于15倍吗？还是10乘以5等于50倍？答案可能会让你大吃一惊。当一个人既吸烟又接触石棉的时候，他的风险直接飙升到了差不多50倍。你看，这根本不是简单的1加1等于2，而是一种协同放大的效应。在统计学里，这叫交互作用。也就是说，当好几个因素凑到一起的时候，它们产生的效果可能远远大于每个因素单独效果加起来的总和。如果我们忽略了这种交互作用，那我们的分析不仅会出错，甚至可能会错得非常离谱。好了，说了这么多，现在咱们把今天聊的所有内容打包成一个你可以随身携带的统计思维工具箱。以后啊，你再看到任何基于数据的说法或者结论，就可以拿出这5个问题来挨个问一遍，这会帮你擦亮眼睛，做出更明智的判断。那么最后一个问题留给你，下次当你再看到一个带有统计数据的新闻标题时，你脑子里冒出来的第一个问题会是什么呢？希望今天这个工具箱能让你在未来面对信息海洋的时候不再迷茫，而是成为一个自信的领航员。好了，我们下次再见。